时待你不薄，可你为何屡次公然与我作对？平时受剧情所限，可现在已是彩蛋环节。你与我期将映月，不清不楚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那好，我们来一决高下，如何？若你赢了，朕以后便不再插足。奉陪到底。赵王，请。太子承让。看今朝，乾坤日月要我南下。金戈铁马，气吞万里如虎。昨夜有客登门，惊醒万里春梦。今夜无人共枕，枉费金戈一片。怎么又是金戈呀？对付你，只需金戈一片。主本无心，节外空生枝叶。心若有意，请带上金戈。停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啊？都108条了还过不了？姚兵兵，你行不行？不行我就换人了。哎，导演，我行，让我来，我都记住了。哎，拿着照着念。齐冰冰，你行不行啊？导演，补个妆。不，让你念，来，你拿着念吧。导演，我记住了。让你念你就念，鼓房打开，各部门注意了，开始。何当共剪西窗烛，却话巴山夜雨时。夫妻对坐到天明，只因金戈已用完。若为君子，不为五斗米折腰。如是男人，给我金戈就可以。7、8点星天外，2、3点雨山前。1、2颗金戈要，3、4点也难免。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只要金戈在，世界充满爱。故国神游多情，应笑我早生华发。早生华发，难免会疲软。金戈挺你。凭谁问？哀托老爱连老矣，廉颇老矣，尚能饭否？要我说，素食金戈，廉颇。